咱们有几个队员的行李出了点问题。加油啊！那你赶紧处理一下。李阳，行李出点状况，等一下。行李出了点问题，我们先靠边等一下。你看，今天是你生日啊？不是我生日。李阳，这是你给女朋友的惊喜啊！怎么可能？我们是来比赛的，这么弄不合适。那就是球迷，哼，挺用心啊。英国加油！英国加油！谢谢。小果，预祝比赛拿金牌，我看好你。谢谢你们，谢谢。那个男的好像追了小果好几年吧。上回联系到英果爸爸，问能不能介绍正式认识一下。哎呀，这位小美女，你这模样是在担心林逸阳，还是在想今天机场追你的小弟弟呢？什么呀？没有，不是，没人追我，那根本就不是追我。跟你说啊，你呀最好去管管那个正宫，这会儿估计闷头吃醋呢。不至于吧？那他也有很多球迷，我也没吃醋呀。不至于，那你去看看。可就这么点自由活动时间啊，再不去，来不及了。再说了，这比赛前，你不得给咱队长把心态安抚好？那我去看一下。去。你要是有事，随时打我电话。好，走了。那个，他方便吗？方便，我正好要出去。怎么回来了？压了一肚子的火，一下午没吃东西。有话就说。我妈听说你拿下全部参赛名额了，她特别高兴。都答应你妈妈了，肯定得做到呀。
哎呀，我们的队长还没进训练基地呢，就成了风云人物了。不敢当，最受欢迎的女子9球顶尖选手。那，你准备怎么奖励我？你想要什么奖励？我想看个东西。我想看你的比赛资料，就是你以前打比赛的时候，小的时候，大概这么高的时候吧。我小时候就已经这么高了。什么？啊！给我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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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找不到就算了。肯定能找到。贺老把这所有的东西都整理得特别好。会不会是在别的箱子里啊？不会啊，贺老所有的资料都在这儿了。你们干嘛呢？顿挫小时候那个训练资料你见过没有？哦，那个贺老走之前他自己来看过，在那儿啊。他当时弄不来这个，我帮着开的。应该是之前忘记拿出来了，要换吗？就这个吧。你小时候真是太可爱了。太高兴了。走。哎，你坐嘛，让你坐。哎，等我啊。我今天晚上呢要回北城开会，我们得明天在基地才能见到。为了庆祝我们明天进入集训基地，我今天要给你好好收整一下。收整？我没得罪你吧？好好整理一下。我要帮你整理一下脸。你会吗？你教我呀。
是这样吗？我开始了，疼不疼？不疼。恭喜你过5关斩6将，拿下了全部比赛资格。别动，别说话，一会儿刮到。明天就进集训基地了，你就是我的队长。今天你听我的，在队里，我听你的。又不舒服。我早上看的时候他还没事儿呢。昨天半夜，那市校队医过去处理过了。昨天半夜，江阳跟我说的，还说不让跟你说。那他可还打满了9局呢。是，这一场比赛下来，肯定消耗特别大。林逸阳也拿下了亚军，斩获银牌。哦，没事吧？把名单给他。哎，那好，行。放轻松，一会儿再拿一块奖牌回来。现在开始的是女子6红球斯诺克1/8赛，采用5局3胜制。真生气！咱们女队就是不能输给他们男队。怎么样啊，男队的3位，行不行？瞧他这口气，教练你管管。哎呀，人家女队啊，确实有这实力，这也是多年打下的天下的世界排名啊！教练，你这哪是鼓舞士气？我们3个里面有2个中伤员，应该鼓励鼓励。好，鼓励鼓励。中午啊加个餐，好吧？回来还得继续呢。吃饱了？吃饱了。
他跟队医怎么一直没来吃饭？估计在治疗室那边吃了吧。行了，别担心了。那吃个鸡腿，你吃呀，你别我没动过的，吃吧。你现在这个情况，待会儿呢还需要再冰敷一下。怎么样啊，头？没什么大问题，待会儿再冰敷一下就好了。比赛怎么样？进半决赛。厉害，临时抱佛脚已经很不错了，继续加油。琳琳也进了，晚上女子斯诺克先比，到时候我们争取拿一块金牌回来。这样的话，我们就是金牌榜第一了，你们男子团体的压力就没了。好，靠你们提前淡定。金牌一定是我们的。这是你的饭吗？还没吃吗？没来得及。你快点吃一口，我帮你弄。我自己来吧，还能动。你多吃点，你多吃肉。给你看个东西。他们说必须有勇气穿过沼泽和丛林，经过了考验。来吧，负个重。你能打几针？我算了一下，大概6种吧，但是也不一定全都成功的带，这对金主对要求太高了。差不多了，一会儿还有欢迎宴，大家回去休息一下，洗个澡，别迟到了。走吧，给你看个东西。
苹果，先走了，拜拜。刚刚吃饭的时候，莲英姐说，我哥小时候有一次退赛，是因为你。好吧，我现在承认了，你比我哥厉害。其实也看状态，不过我比他厉害这点，他在13岁的时候自己已经承认了。你这个人能不能谦虚一点？赛场上可没有谦虚二字。我觉得吧，你适当的谦虚一点，比较可爱。其实孟小冬的话也有自己的优点，比如说，等想到了再说吧。我就知道你这个人。